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肺是人体最大的器官，也是人体最脆弱的器官。肺功能的强弱直接影响全身的健康，特别关乎人体的呼吸道健康以及免疫力的强弱，因此把肺养好尤为重要。最近很多人也复阳了，当肺部受到病毒的侵扰，即使转阴之后，依然会伴随着咳嗽、多痰、嗓子疼的症状。最近正是复阳的高峰期，平时不妨多吃一些清热润肺的食物，既要清热解毒，又要达到补虚补肺止咳的作用。比如可以适当多喝一些枇杷水，枇杷水具有清热润肺、凉心消痰、降火解毒的作用。经常喝枇杷水不仅可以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，还能生津润燥、解渴除烦。对于呼吸道感染导致的咳嗽、咽喉干、痒痛、阴哑、痰稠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今天就用枇杷叶给大家分享一道滋阴养肺的甜品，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这是在自己家门口采摘回来的枇杷叶，要用老一点的，然后把枇杷叶子的这一层毛刷干净，也可以用刷子或者用这种钢丝球。枇杷叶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镇咳平喘，枇杷叶具有镇咳祛痰平喘的作用。枇杷叶中的苦杏仁苷在体内水碱产生的氢气酸有止咳作用，用来煮水喝，它的叶子所含挥发油有轻度的祛痰作用。第二，枇杷叶对于各种疼痛也是有一定的作用。枇杷叶中的苦杏仁苷，它经人体吸收之后，可分解为氢酸、苯甲醇，这两种物质都具有抗癌的作用。苯甲醇进一步转变为一种类似阿司匹林的物质，可以发挥很强的镇痛作用。第三，枇杷叶还具有和胃止呕的作用。枇杷叶能清胃热、降胃气、止呕吐，可以用于胃热呕吐，还可以用于热病口渴、消渴等症，具有很好的效果。第四，枇杷叶具有抗炎的功效。枇杷叶乙醇冷浸提取物对大鼠脚、擦菜椒所致肿胀局部用药有抗炎的作用。第五，枇杷叶具有一定的抗菌功能。清洗干净的枇杷叶剪碎之后，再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5克左右的百合。第一，百合可以养阴润肺，百合微寒，作用平和，能够补肺阴，皆能清肺热，有养阴清肺、润燥止咳的功效，可用于治疗阴虚肺燥有热所引起的干咳少痰、咳血或者咽干阴哑等，同时还可以用于治疗肺虚久咳，比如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结核。第二，可以清心安神。百合性微寒，入心肌，能养阴清心、安神除烦，可用于治疗虚热上脑、失眠、心悸。此外，百合能够养心肺之阴，又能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安神的作用，因此可以用于热病后余热未消、神思恍惚、失眠多梦、心情抑郁等。第三，可以美容养颜。百合中含有较多的钾，有利于肌肉兴奋，可促使代谢功能协调，使皮肤细嫩富有弹性，从而减少皱纹。百合的鲜品中还富含粘液质以及维生素，有益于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，可助养颜。第四，抗癌。百合中含有水解秋水仙碱、秋水仙胺等植物碱，能够抑制癌细胞的增生，可用于治疗肺癌、鼻咽癌、皮肤癌、恶性淋巴癌等。同时，百合还有养阴清肺的功效。清洗干净的百合放入枇杷叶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中富含碳水化合物、各种维生素以及微量元素，可以全方位的为人体提供营养。苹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去火，缓解内热。苹果性平，适合大多数人食用，尤其适合内热上火、口干目涩、牙龈发炎、肿痛。
心烦、失眠等症的人群可以辅助改善。热潮还可以将苹果蒸着吃，可以缓解嘴唇热疮、牙龈发炎等内热之症。第二，护肠胃、助消化。苹果中富含膳食纤维和果胶，这两种物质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有利于食物消化分解。尤其是苹果加热以后，里面的膳食纤维和果胶得以软化，吃的时候不用费劲嚼，能够养护肠胃。秋冬寒冷季节可以将苹果这样吃。第三，吃苹果可以降血压、降血脂。有研究发现，苹果所含的纤维素、果胶以及其他营养成分，可降低低密度胆固醇水平，提高高密度胆固醇水平，达到软化血管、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。第四，吃苹果还可以预防便秘和结肠癌。吃苹果防癌主要是针对消化道的肿瘤。苹果里面的纤维素、鞣酸可以让人体保持大便通畅，增强肠道的运化能力，所以经常吃苹果是最直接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预防结直肠癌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红糖。如果咳嗽有痰，它的痰是稀白的，就加红糖；如果咳嗽很浓稠，那个痰很黄的，就加冰糖。可以直接喝水，也可以直接吃苹果和百合。这个枇杷叶可以不吃。枇杷叶搭配苹果、百合是一道营养又美味的保健饮品。这一款茶饮也深受老年朋友们的喜爱，保健、养颜、健康甜品，同时也是滋补的食疗佳品，口感清甜滋润，具有养阴、清热、润燥、润肺、化痰、健脾、和胃、养肝、保肝等保健作用，非常适合病后调养的补品，尤其适合准阴后依然咳嗽不止、多痰的人群喝。平时多煮来喝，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女人经常煮来喝，还可以有美容养颜的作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